对了，你猜我给你准备了什么礼物？啊，你给我准备礼物？不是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嗯，什么礼物？我给你买了台 PS5。真的吗？在哪？在哪？但是后面我想着，你要是老是打游戏，就没时间陪我了，我就给退了。那你还是要给我买礼物。但是我又给你买了别的呀，我还给你买了台4090。真的吗？那你给我装上去啊。没有。啊，因为我想着4090的价格都快赶上一台电脑了，所以我又给退了。那你说个屁。不过没关系啊，我还给你买了别的呀。你出门的时候手机不是老是没电吗？难道给你准备了其他的？难道你给我买台新手机？你买个数据线，怎么样？喜欢吗？真无语。那你给我准备了什么礼物呀？你这还想跟我要礼物啊？那我没有礼物吗？有。那。好开心，好激动，会是啥吗？当当当。喜欢吗？你确定这是给我准备的？啊哈。